两件事证明美国已经癫狂。第一件事就和中国有关，据媒体报道，十名共和党议员联名向美国商务部负责出口管制的副部长施压，并提出七个非常过分的要求，其中不但包括成立新机构，专门管控对中国出口美国技术产品，还要求中国的两家企业，华为和中芯国际实施完全封锁的措施，还要将这两家企业的所有子公司都列入实体清单。更让人觉得疯狂的是，这十位议员竟然要求对这两家中国企业的高管提起刑事诉讼。当年要求加拿大非法扣留孟晚舟还不够歇斯底里，直接在美国起诉中国企业高管，并在全球范围内通缉，那才是疯狂。你能想象吗？这竟然是很多人嘴里的民主自由的国家，形势完全没有任何底线可言，当竞争不过的时候，就准备采取一切不要脸的措施。然而这样又怎么样呢？就能打败中国吗？如果不是美国政客们都疯了，这种想法怎么可能大行其道？不过在我看来，美国该醒醒了，就像普京所说，如今在遏制中国已为时已晚，美国已无能为力。你一个霸权国家轻举国之力，竟然连一家中国企业都打不死，终极封印一样的制裁卡脖子，竟然三年就被突破了。就这样的实力，还好意思再继续遏制中国？对美国来说，唯一的正确选择就是加入中国，与中国为伍，大家和睦相处，共同治理世界，建设人类命运共同体。第二件事与俄罗斯有关，关于是否援乌远程导弹一事，拜登政府目前不打算在泽连斯基访问期间宣布决定。美国准备给乌克兰的所谓远程导弹，其实并非真的远程导弹，但射程也超过了300公里。不要小看这射程只有300公里的导弹，虽然看起来还没有中国的火箭炮射程远，但依然可以从乌军控制的地区轻松打到俄罗斯腹地。一旦乌克兰获得这样的导弹，必然会向俄罗斯的重要城市开火，对俄罗斯来说将是巨大的威胁。美国已经给了乌克兰贫铀弹，再给乌克兰射程更远的导弹，毫无疑问这会让俄乌局势变得更加复杂。仅仅是射程70公里的火箭炮就能给俄罗斯带来严重威胁，战术导弹必然威胁更大。俄罗斯外交部副部长里亚布科夫表示，提供这一导弹系统是不断升级紧张局势，不顾相关风险的行为。美国为什么向乌克兰提供射程更远的导弹？根本原因就是美国提出来的和谈条件没有得到满足。美国想通过放弃乌东地区，从而获得俄罗斯默认乌克兰加入北约，如此美国即可调转枪口，全力对付中国。然而俄罗斯也知道，一旦乌克兰加入北约，哪怕俄罗斯吃掉了乌克兰的这几个州，美国也会将核导弹部署在乌克兰，那相当于美国用枪指到了俄罗斯的脑袋上，普京绝对无法接受。在这种情况下，美国恼羞成怒，准备向乌克兰提供射程更远的导弹。美国竟然为了逼迫俄罗斯就范而不惜激化乌克兰局势，这真的是准备战斗到最后一个乌克兰人。然而现实的问题是，美国这么做就能迫使俄罗斯同意美国的和谈条件吗？答案是否定的。那么如果美国援助了这种导弹，会导致什么后果呢？这必然会引发俄罗斯更加激烈的报复。如果美国真的援助了射程超过300公里的战术导弹，至少会带来两个恶果。一是俄罗斯会更加不惜代价获得朝鲜的火箭炮，朝鲜最引人瞩目的武器之一是其远程火箭炮，这是朝鲜的看家武器之一，是专门设计用来打击韩国的大杀器。朝鲜最新型600毫米口径的超大型六管火箭炮，其射程竟然达到恐怖的400公里，这种火箭炮恐怕只比中国用的火箭炮射程略弱，足以让俄罗斯获得低成本的远程覆盖火力。这种火箭炮朝鲜2022年底一次性就交付了30门，可见朝鲜的产能是可以的。可能有人说，俄罗斯不是有很厉害的龙卷风火箭炮吗？但从实战情况看，俄罗斯好像产能不足，否则也不至于战场上那么捉襟见肘。二是俄罗斯与北约很可能进一步爆发代理人战争。我们都知道，瓦格纳已经转移到了白俄罗斯，虽然普里戈任死了，但瓦格纳的雇佣军编制还在。如果俄罗斯作为报复，启用瓦格纳进入波兰或立陶宛境内作战，到时候就意味着战场将扩大到北约内部，
这两件事我认为都非常疯狂，因为这意味着局势将走向更加紧张的局面。上述两件事都是美国的看法和选择，这和中国有关系吗？然而美国却想整死中国，这就是当下的现实。不过美国想整死中国的意图已经太久太久了，打了贸易战、科技战，现在世界各国都逐渐看清了美国的纸老虎本质，它并不能把中国怎么样。关于这一点，我们只要看看世界各国的反应即可窥斑见豹。我们都知道，日前金砖国家峰会，有40多个国家表示要加入金砖国家，最终金砖国家接纳了6个新成员。就在刚刚过去的几天，中国与委内瑞拉成了全天候战略伙伴关系，这意味着世界探明储量第一的石油国家与中国将展开深度合作。面对这样的合作，美国想封锁也有心无力。看看委内瑞拉总统马杜罗访华那个高兴劲，我们就知道美国有多么无奈。世界各国现在正在一道反美，这已经在全球开始蔓延。当地时间9月15日至16日，77国集团和中国峰会在古巴首都哈瓦那召开。在15日的开幕式上，古巴国家主席卡内尔表示，全球南方领导人要求终结充斥着掠夺的国际秩序，在西方富裕国家将自身利益放在首位，并统治全球几个世纪之后，全球南方国家必须改变国际秩序的游戏规则。古巴的意思就是说，全球非发达国家应该联合起来，彻底颠覆美国主导的，以西方为核心的全球政治经济秩序。很显然，以古巴为代表的非西方发达国家也希望过好日子，他们也受不了过去美国那一套，但过去的确是敢怒不敢言，但现在一切都有中国，有中国在就一切都好谈，美国就没办法一手遮天。那么这一切都怪中国吗？答案当然是否定的，这都是美国无道，不断压榨世界各国，各国都忍不下去了，才越来越积极谋求世界政治经济游戏规则。当全世界都开始反美国之后，那么美国仅靠那几个不同床还异梦的盟友能达到目的吗？显然不可能。世界政治经济游戏规则改变，百年未有之大变局正在加速。这个改变可不是一百年的改变，而是会改变美西方控制的世界政治经济秩序。世界各国都开始想明白了，美西方显然还没完全看明白。